谢谢你走进我的生命，谢谢你愿意接受我、爱我、包容我、体谅我、支持我，谢谢你愿意当我的妻子。祝他们夫妻恩爱，身体健康，一定要幸福。那从今天开始，我会把爸妈当成我自己的爸妈来孝顺。那我也会和巧妮一起过得幸福美满。好，对，那我不会让巧妮受到委屈。对，我会照顾巧妮，就跟爸妈照顾巧妮一样。要互相体谅。就是爱撒娇的人，还是会继续爱撒娇。想回家，我就会回家，我会常常回家，不用舍不得。就是我们只是多了一个家，我没有从这个家出去，你们也赶不出去我。最终，如果我老了什么都不记得，我保证